这款呢，就是我们一直销量最好的，仅需2980元的一个12路的数字调音台。最近这段时间一直和它亲密接触，我们一直在室外拍视频，我们就一直带着这个，因为它呢便捷小巧，还能远程控制。在使用的过程中，我又发现了它好几个优点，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第一，它这个 iPad 的功能，之前只给大家讲解过，我没有设身处地的去使用它，所以说也不是很敏感。但是当我使用了之后，发现我根本就离不开这个功能了。第二个就是我们自动混音，可以实现音乐闪避人声，这个太厉害了，一会儿给大家详细演示。另外，它的效果器也是非常的好用。最后就是它内置的电脑声卡可以通过 USB 线进入到电脑，在电脑里用录音软件把我们这个调音台上的音频全部录到电脑里。接下来时间把刚才讲到的几个功能给大家实操一下。好了，首先演示第一个功能，视频太长，大家看下方进度条。我们这个调音台呢，用 iPad 控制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呢，我们调音台后面有一个网口，我们可以插入网线，然后连接一到局域网，或者是连接一个无线路由器，都是 OK 的。但是那样连接太麻烦，我们想点对点连接呢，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 WiFi 的标志，我们出厂的时候就给大家送了一个 First 的一个无线的网络模块，我们把它插上，这是第一步。第二部分，打开我们 iPad 的 WiFi， 打开 WiFi， 然后长按，然后选择 TF12，TF12 就是我们调音台的型号，连接上之后，然后打开我们这个软件，左上角发现已连接，这样的话就连接我们数字调音台了。我们测试一下是不是可以了，前两个推子在上面，在下面3、4推子，我们总推子好，没有问题，反控一下试试。没有问题的。另外呢，我们在 iPad 上调节我们的参数是特别好调节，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基本操作。发送的话，左边都是输出母线，比如说我们要发送给 AUX1，我们直接点一下 AUX1，然后想给它的，我们就直接这样推上去就 OK。这是所有的我们的输入都在这里，谁想给它之后，我们直接就推上去就 OK 了。这是发送给 AUX2、AUX3、AUX4，效果器同样是，我们谁想发给效果器，选择完效果器之后呢，我们把它推起来，然后推起来就 OK 了。一样是话筒，把话筒发送给效果器。然后最后 off 呢，就是我们给 main 的这个模式。我们想调试呢，比如说我们想调试第一支话筒，这输入1，点击下面的选择，然后就进入到我们的通道概览。我们想调 EQ， 这点一下参量均衡，然后第一个是低切，打开，然后调整低切。第二呢，比如说我们想在1万赫兹加一点，直接找到1万，往上提一点就 OK 了。然后同样我们的压缩器在左边，压线器，我们直接点压线器，然后现在开启了，这是压线的比例，这是我们的增益。压缩增益，然后噪声门直接点噪声门，然后调一下阈值，打开调一下阈值就 OK 了，特别方便。这是第一个功能。好了，接下来给大家演示第二个功能，这是我们的音箱，我们现在放了一个 DJ， 我现在在讲话，当我停止讲话的时候，那么我们的伴奏音乐就起来了。现在停止讲话。好了，我现在开始讲话，我开始讲话的时候音乐就下去了，然后我停止讲话。好了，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是如何实现的。好，第一步，大家记住，我们的伴奏输入源是90，就是这两个大耳切。我正在播放一个 DJ。另外，在调音台的第一个通道，就是这个通道，我插了一支动圈麦克风，这个是我们音乐的通道，是立体声。然后我们第一个是话筒，好，这是话筒。然后我们把两个都推起。现在是在 Home 界面，我们现在开始设置，我们按我们 System， 然后打开我们的自动混音，然后直接打开启。开启之后，我们先试一下效果是不是我们想要的。然后我把伴奏推起。Hello， 大家好，1、2、3、4， 1、2、3、4，现在也能实现，但是我讲话的时候，我的话筒音量不够大。我们话筒的音量和我们伴奏呢几乎是50-50。我现在需要做的是我话筒音量大，然后伴奏音量再小一点。这个时候呢，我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呢是把我话筒的权重，就是这是共享增益式的，我共享的增益多一点，或者是说把伴奏的共享增益给它降低一点。那我采用第二种方式，立体声这个通道就是我们伴奏通道，我选中这个通道，它这个推杆呢是共享增益，我把它这个增益调到最小，我们试一下效果会不会好一点。调到最小。我把它的权重调到1了，大家发现一个问题没有？当我混音之后，我讲话的时候，我获取到这个增益之后呢，我的话筒就是99%，那么它的音乐呢就是1%了。当我停止讲话的时候，那么它的增益就是100%了。我现在停止讲话。好
好，我现在又开始讲话了，那它的增益就是1%了，这就是我们自动混音的功能，可以实现闪避，用自动混音实现闪避。所以说这个调音台虽然是小，虽然只需要2980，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好了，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这个调音台好不好呢？它的效果器好不好，其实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关键，因为调音台大部分还是用来混音和演出，其实就是唱歌。所以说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效果器。效果器怎么进入呢？首先前面是通道选择，在第3页的时候，这有个 FX 就是我们的效果器，第一个上面写着 FX 就是我们的效果器，我们选一下 Select 就进入到我们的效果器界面。要使用效果器呢，首先第一步我们要把话筒发送过来，左下角这个 Routing 这个母线区域，其中有一个是 FX， 我们选择 FX， 选择第一个话筒，然后把第一个话筒推起，就把第一个话筒给到我们效果器了，然后发送完了之后取消，然后回到我们 FX， 选择效果器，然后把效果器推起，好。大家现在就可以听到效果器的声音了。现在我把里面的几种效果器还有效果器参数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讲解。我们首先是效果类型的选择，现在只是一个混响，对吧？它其实有很多，我们点开之后发现有 flanger、有 echo、有 delay、立体声 delay， 然后还有混响。我们现在选的是一个纯混响。如果我们想选一个纯回声，我们选一个纯回声。好，这是一个纯回声。另外，大家发现后面有个加了吗？如果我们想要那种 KTV 的效果，大混响加长回声的话，那么我们点这个加就会有2个效果，一个 echo， 一个 Remember 是俩。想调试效果的话，大家看，哎，左一个右一个，看到没有？左一个右一个就可以调试2个啊。我们今天给大家只用这个混响给大家做一个讲解。首先特别简单，第一个其实就是 pre delay， 就是干声混响中间的这个时间就是我们的 pre delay。第二个这个 decay 呢，其实就是我们的混响时间，然后我们这里叫 decay 啊。好，时间非常长。下面那个 depth 就是我们的深度，我们先调小一点，就是房间的大小。我们同样的时间可以在小房间，也可以在大房间。在大房间的话，你就感觉空间感特别强。我现在比如说调最大，大家听一下这个空间感就好。就特别长，发现了吗？然后接下来就是直达声，就是 direct， 就是直接的直达声，就是干声。好，直达声与这个混响的这个叠加。下面这个 Remember 呢，就是整个我们混响效果器的大小。好，你要这样就没有了，就没有了。然后越开越大，越开越大，越开越大。当然了，这里可以开大开小，推杆也可以控制我们的大小。接下来就是混响的高通和低通。我们先看一下高通，就是低切，现在切到了152K 啊。如果你想让它浑厚一点，你可以往回走。好，嘿，就是混响里低频特别多。如果我们同样是嘿，然后我们如果多切一点，它里面也没有。嘿，对吧？混响里就很干净。然后同样是高切，好，这样的话就只留了中频那一点，就听着特别干净。当然，这个根据我们的喜好，如果你本身声音就很薄，你想让混响浑厚一点，那你就少切一点就 OK 了。这就是我们整个混响。最后呢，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在录视频的过程中，我们会把这些相关的调音台发出的声音，我们录到我们电脑里，给大家看一下是怎么操作。好了，接下来我们演示一下录音。录音呢有分这么2步，第一步我们需要这个 USB menu， 我们点一下 USB menu， 我们要切换到我们的 PC 声卡，这是第一步，上面显示 PC 和我们的 mixer， 我们已经处于这个模式了，这是第一步。第二步，大家看这个扁口的 USB， 我们和我们的调音台连接，就是普通的打印机线，一头是扁口，一头是方口。第三，我们看一下我们电脑里有没有识别出这张调音台，这个 RRS Master Mode 这个就是我们的调音台。这几步都完成了，这是第3步了。第4步，我们随便打开一个录音软件，什么录音软件都可以。第5步也是比较重要的一点。好，大家好，大家看我们的输出的电平要足够，现在这是0 dB。Hello， 我们输出电平要够。我们输出电平，你比如说你要-30、-18，就一丢丢的话，那么录下来波形也是特别小。接下来是最后一步，我们在我们的录音软件上设置。好，我们随便打开一个录音软件了，然后这里有个输入，我们点击输入，选择音频硬件，选择我们刚才的 RRS 那个，选择点试完了之后，我们点确定。这个时候在向右的箭头就输入，我们选择立体声，因为我们输出的话是立体声，选择，然后我们点击这个 R， 然后我们开始录制。好，发现我们电平很准，和我们调音台上是一样的，基本上都在0 dB 左右。我们点击这个下面红点录制。Hello， 大家好，测试录音功能，测试录音效果怎么样？现在我开启一个效果器，把效果器推起。Hello， 现在的声音是带效果的，好了，我们接下来停止，我们看一下对不对？好，我们播放一下，试一下，我们播放。Hello， 大家好，测试录音功能，测试录音效果怎么样？现在我开启一个效果器，把效果器推起。Hello， 现在的声音是带效果的，好了，我们接下来停止，我们看一下对不对？
看到这里的朋友，心中是不是已经有答案了？2980有这么多好用的功能，如果您需要这个数字调音台，欢迎联系鲁班调音或者是极客章鱼，现在全部现货供应，当日即可顺丰包邮发出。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再见。